有男男爱就有女女情。赵薇为了自己导演处女作，也就是4月26号上映的《致青春》，就邀请来好友王菲唱主题曲。当然这是之前的新闻了。第二天，赵导又在网上曝光了主题曲的全部歌词，先来看一眼歌词吧。他不羁的脸像天色将晚，他洗过的发像心中火焰，短暂的狂欢以为一生蔓延，漫长的告别是青春盛宴。这两句说的难道是大宝和飘柔吗？其实本来一首歌而已，但打上赵薇影片、王菲主唱这样的标签，就立马成了高端大气上档次的作品。还不知道啥旋律呢，就已经具备成为经典的气质。瞧瞧，一分钱宣传费没花，各大网站、视频、电视、平面媒体纷纷发新闻报道，赵导您这宣传手段真是高啊，以后别跟人说您是第一次碰电影宣传。优酷全娱乐张聂整理报道。马五之夜再度引爆全球，最新 style 即将横空出世，秒叔韩国首尔演唱会4月13日17:30，优酷音乐独家直播。